新闻开始，先带您来看到台湾的政坛焦点，立法院龙头王金平遭到撤销党籍的风波，目前已经进入法律战。今天高等法院处理国民党抗告案，国民党委任律师总共递了5份书状，包括了6个争点、30个理由，裁定结果最快在本周出炉。王金平家属会案今天下午开庭，国民党律师提出抗告，希望高等法院做出不同于一审保留王金平党籍的结果，主张政党有自治空间，而且党员涉及官说已经破坏党誉，必须负起政治责任。而王金平委任律师则反击，国民党考纪会不仅成员不透明，而且还是党主席指派，却撤销有47年党籍资历的王金平，是不是违反民主程序？另外呢，还提出所谓的官说市政已经涉及违法监听，具有高度疑虑。双方律师在法庭上激烈攻防，开庭时间长达3个小时。当本案已经涉及重大的违法监听的争议，这个事情在昨天的立法院有多位立法委员跟检察总长做出，由检察总长去答询，但这个事情并没有因为答询之后而获得厘清。而我们在诉讼上的责任，只要市民说有这个违法监听的事实，那依照通讯保障监察法的规定，它将来确实有可能不可以被适用的。过去这段时间的纷纷扰扰，其实真正的缘起是因为王金平打了2通电话嘛，是吧？那打了这2通电话造成的后续的效应，那么最源头的应该不是我当事人这边吧。听完双方陈述，审判长魏立娟表示，法院不会界定官说与否，最后还语带感性的说，希望当事人也就是马英九和王金平都能各退一步，希望两方律师代为转达。我想我们是代理人，那审判长有这样的指示，我们回去马上跟当事人说报告。我们在每一次开庭结果都会跟我当事人做报告，这是律师应该做的事情。由于国民党方面对于党誉毁损没有提出具体描述，合议庭要求补齐文件，国民党委任律师表示将研究如何呈现损害，明天下午会把文件送抵法院。新唐人亚太电视胡中汉、刘姿莹，台湾台北报道。